咳个不停，可别以为是感冒。台中有一位79岁的老先生，他常常咳嗽，到了好几间医院看病都查不出原因，就这样咳了整整2年的时间。今年1月甚至咳出血来了，最后到了胸腔内科求诊，才发现原来在他的支气管这里卡了一块鸡骨头。常常咳嗽，别以为是小感冒就大意轻忽。这个大概就是台中这位老先生2年来不断咳嗽，到处看病却查不出病因，今年还严重到咳出血来，再次到医院照 X 光，医生发现他的肺部已经发炎萎缩。老先生一度以为自己罹患了肺部绝症，经过深入检查，才发现原来是气管里面卡了一块骨头在作怪。流不落，配不出来。半个10元硬币大的骨头在老先生气管里卡了2年，等发现时已经被纤维组织包覆，还好经过手术取出，才让老先生恢复健康。记者袁雅群、杨宗颖台中报道。